接着我们再到中国广州去看一下。给我一杯忘情水，换我一夜不流泪。刘德华这首歌在广州流行的时候，人们对饮用水的认识还不多。如今 CBD 的大商场内出现了各种土豪水，每500毫升价格为10元至30元。记者巡街甚至发现了119元一瓶的德国矿泉水。想一夜不流泪，你得是土豪才行。